Hello，各位大家好。如何教大家挑选行动冰箱的系列影集又来了。来，今天我跟各位介绍一下如何挑选行动冰箱，里面有个重点哈，就是温度量测的方法哈。来，各位看到现在这台冰箱呢，我已设定-15跟-5度哈，然后冰箱是没有在工作的，没有声音的，表示它温度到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小槽的呢，设定-5度。它目前呢-3.4度，好，看不清楚没关系，我连那个小米蓝牙温度计，你看这边有2颗，教各位用这个200多块的温度计量就非常准确的。来，这是小米温度计，四方形那一颗哈，现在是-3.5度，好，面板是设定-5度 ，OK， 再来，大槽的你看它已经出现错误讯息了。10000表示太冷了，它目前设定是-13.2度，这是温度计的温度。好，面板是-15度，好，温度都在正负2度以内，很准确。等等，很多人呢，店家、厂商都会用这个高科技设备来量温度哈。我教各位怎么量哈。你看啊，我现在开始量，诶，怎么有-9、-10？你看-9。-10、-11，有没有？冰箱温度没有到啊！老板，你骗我！你说-15度，啊，实际就-10哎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大气层冰箱的温度呢是正中间你食物的温度哈。你看我现在盖子打开来，温度越来越上升了啊。它现在呢，食物正中间是-13度，跟面板呢就是-15度，正负2度内。好。很多厂商呢就是这样打啊，我们冰箱有冷啊，好，打给你看，我等一下打怎么冷给你看哈。来，我现在试给大家看，我现在只要把冰箱温度调低，让压缩机运作，好，我调到-17，听到声音了嘛？啊，开始运作咯。来，我打给大家看。你看，它现在冷没开始跑了。有没有看到温度降得很快哦？为什么？因为这边是冷媒管的地方啊，温度当然降得快，而且它会降到-20度以下，因为这是 R134冷媒的物理现象。它制冷的时候呢，会非常的冷。各位看哦，降温无比的迅速。你用红外线来量没有错啊，当然没错啊，这仪器是准的。可是你们量的方式都不对。有没有看到？-19咯。可是呢，冰箱我们中间的温度呢，才-12。等等，-20哦。-21咯，有没有夸张？降温很快吧？所以市面上只要是爱叉系列、冰虎系列的冰箱，老板、店家在测试的时候，会用温度枪打给你看。哎，我再来示范一下，
你看啊，我们冰箱有没有冷？有啊，-23了呢。所以说你冰箱怎么不会冷？那为什么那个水饺还会退冰，冰淇淋会融化？简单啊，因为你中间只有-12度啊，你冰箱中间在这里啊。我们大气层呢，冰箱的温度感应器在这里，这边一颗，哦，这边也一颗，它是实实在在呢感应你冰箱中间食物的温度的几度哦，而不是你冰箱旁边，好，墙壁的温度哦，我墙壁已经-26度了，我冰箱中间呢就-13度，好，各位要注意到这个重点。好，所以呢，很多人说，我们大气层冰箱怎么制冷时间这么久？啊，没办法啊，它制冷呢是制你食物中间实际的温度是多少啊，而不是我要的墙壁的温度啊。如果墙壁温度到了，我现在早就到了啊，它早就该停机了，对不对？早就到了啊，我设定-17耶，它现在-26哎，早就该停机了。所以呢，爱凯冰叉系列的，你有看到这个东西吗？没有啊。冰箱里面有没有温度感应的地方？有，放在哪里？不知道，因为你看不到，所以它就是放在墙壁里面。那墙壁里面冷不冷？当然冷啊。啊，冰箱中间呢，温度冷不冷？差很多。怎么看到？差很多。-27，这边只有多少？-13。所以呢，我们大气层冰箱呢，重点就是在它是将你食物的温度呢做到跟你面板的温度一样，而不是只有墙壁的温度。好，这个是今天影片的重点。这样各位以后会不会挑行动冰箱？我相信这样解说之后呢，各位挑行动冰箱越来越厉害的。好，以上，谢谢各位。有任何的问题呢，都可以问我们，好，都可以留言，我们都会一一的回复各位。